大家好，我是妍妍，欢迎来到我的 channel。今天聊一聊即将收到的好消息啊，绝对不能错过。那还是一样的，为了交换宇宙的信息，大家请千万点一个关注或者收藏点赞，这一步对我来说也非常的重要。好啊，3个选择：动物园、公园和电梯里。那姐妹们可以沉静下来，仔细的去选择。第一组姐妹们，我也会一次性的讲清楚你即将收到的好消息啊，大家可以先收藏。第一件事就是你即将收获很多的事情。有些人觉得说，啊，那很忙，对吧？那这有什么可好的？但是忙碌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赚钱，对吧？意味着收入。虽然可能真的很忙，你有很多事情要做，而且事情是朝向你来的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的，第一个就是说，这个事情你是很满意的。你是很开心的在做这个事情，所以他的满意程度是能够达到的。第二个就是虽然说你是很忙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收获满满，对吧？我有收获总比没什么事儿干要强。那另外一个点就是说，我们在这个过程中还有一个好消息，就是你会有很多知识性的收获。我举个例子啊，就可能你会有一些，你之前想要收到的机会，但是现在你可以就是扩展自己的这个才能，或者说扩展自己的这个得到的知识这方面的一些机会吧。虽然说这些机会你去学，你不是说都能到手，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可能我有到这样的机会，但是我学到了80%，大概这样的一个状态。但我觉得这个状态已经很 OK 了，因为实际上它对你来讲，就是这段时间是你可能脑内开发或者大脑迅速的一些膨胀，或者说这段时间是你可能迅速的获得很多知识，迅速的动脑，迅速的脑爆的这个阶段。那这个阶段对你来讲是好消息的，因为你能很快的去开阔它，只是说在这个开阔过程中有损耗，或者说有一些是偏差，但这还好吧，这都是小小问题嘛。所以大家要记住的是，千万不要觉得是很多、很辛苦、很忙，因为后面得到的一定是收获，这个是非常关键的点哦，大家记牢了就可以了。好的，姐妹们，欢迎在评论区去分享你的故事，我会去回复的。那第一组姐妹们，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，那我们就下期再见。第二组的姐妹们，我也会一次性的讲清楚你即将收获的好消息呀，大家可以先收藏。第一个点非常的清晰明了，马上会有一段爱情在你的生活中产生，或者说你现在正在暧昧中，它马上就会让你的维度更高升一点，或者说你正在爱情中，那它马上就会进入下一个阶段，比如说暧昧到确定关系之类的啊，这是非常好的一张，这是非常好的一个好消息啊。再一个后面你迎来的就是要收钱，要获得钱。这非常的直白且非常的直观，我觉得大家不用说都能理解到。你要不然就是工作中有奖金呀，或者是说项目有提成呀，或者是说就是过年有人给你钱这种的状态，就是总是要过年了就收点钱。虽然说可能不是很多，不是那种想象中一大笔，但是绝对是说，我收的很开心啊，别人给我就拿着呗，对吧？第三个的好消息其实就是有人会来找你，这个人他不一定是你的追求者，但是他会跟你去聊很多思维上的东西，会让你有很多新的见解，又或者说他是你的一个好玩伴，然后你们俩聊得很开心。那或者他有无限的可能性，可能这个人聊一聊，他就会变成这个状态，爱人的状态，这个是非常有可能的一件事情哦。所以整体来讲，你们的好消息，我觉得还是非常清晰的，也没有什么特别要注意的地方。嗯，就迎接就好了，对吧？有钱，有人啊，有事儿，有想法。那姐妹们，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故事，我也会去回复的啊。第二组的姐妹们，今天我们就到这里了。下期再见，拜拜。第三组的姐妹们，我也会一次性的讲清楚你们即将收到的好消息啊，大家可以先收藏。好，那你们的好消息，我敢说的第一个还是关于你们自身的，就是你会去学习平衡你的一些理智和感性，或者说工作和生活，在两者中间做好平衡。有些人会问说，这有什么可好消息的？但是既然能抽出这样的一个状态，就证明他之前，就证明我们第三组的小姐妹们
之前你在这个上面是平衡的不足够好的，所以它意味着你内在状态的一个调整，是千万非常关键的一个点，因为它会让你的整个人的状态和之前不太一样，变得更自洽，整个对人生的状态观感都会更顺畅。就是能够更好清晰地抓到我很多生活中的重点，可能之前会比较侧重吧，那个侧重并不意味着是一个很好的状态，但现在不是的。现在我就是既享受，阴的一面，又享受阳的一面，其实是很 OK 的。同时，我很即将要到来的就是说，我会有强有力的讯息给你。这个讯息指什么呢？有可能有人追你哦，或者说只是一个猜测啊，就是大概的一个举几个例子，可能是什么样的讯息。有人追，或者说有好的项目来找你，或者说我得到一个新 offer，或者说就是有人告诉你一件好事儿，对你来讲是你期待已久的事情，这都蛮不错的啦。虽然说这件事情的信息真的落地需要一点时间，就是这个逆位状态嘛，它需要一点时间，但是它很快会发生在你的生活中，不用期待特别长时间。所以整体来讲，我觉得你们这组既没有什么潜在的状况，因为本身也都是各种好消息，也没有需要特别注意的。唯一要注意的一个点就是说要耐心一点点，它消息得到了，但是它到你实际到手的时候，它会有一点容错的时间。可能是个逆位牌，它很快会到，但是还是你要给到它一点耐心啦。其他就没有啦，大家就照抄就好了嘛。姐妹们，欢迎在评论区去分享你的想法或者故事，我会去回复的。第三组的姐妹们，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。常陪伴共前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